上帝使你活在世上，你当常常以温柔端庄来照顾你的妻子，敬爱她，唯独与她居住，建设荣华的家庭，要侍奉她的家族给你的家族，尽你做丈夫的本分到终身。你在上帝和众人面前愿意这样行吗？我愿意。爱的地对，然后就是把照片，就是地点放起来。那我这边有照片，那你待会儿帮我你是全能的君王，我亲近你，更加的亲近你。你是圣洁又神圣的爱，十字架上的爱，存留在。刚刚到你们家，我们会不太适应，来多体谅他，因为毕竟是两个不同的家庭，我希望你们多体谅。啊，齐君嫁过去之后要听话，要跟老公顶嘴，要听婆婆的话，有空要帮忙，好脾气不要那么硬。谢谢爸爸妈妈支持我们两个人结婚，同意我们交往，一直到结婚，谢谢你们。这么支持我，我会好好经营我们的家庭，不让你担心，也请你们好好照顾身体，谢谢。你当常常端庄
尊重他的家族和你本身的家族，尽力孝顺，尽做基础的回报众生。你在上帝。